小主，姐姐，你怎么站在风口上？等下收了风就不好了。妹妹今日怎么跪不临见底？不用陪着皇上去讨华妃的好吗？姐姐先别生气，我今日来正是为了此事，请姐姐听我一言。我累了，要进去睡会儿。醒来还要去太后宫中，你请回吧。姐姐纵然生气，也听我说两句吧。难道姐姐都不顾昔日的姐妹情分了吗？进来吧。姐姐宫里怎么连个人影都没有？那些奴才呢？怎么不伺候着？今儿是宫中发放夏衣的日子，我让他们去内务府领了。比不得你宫里家大业大，人人都上赶着去，连内务府主事的江公公都亲自上门送奴才们的衣裳。我知道，姐姐不是在意皇上的宠幸。姐姐这样说，可是为了华妃复位一事。好，那我问你，华妃复位之事是不是你向皇上提议？是。可是姐姐，我也是不得已。谁愿意捧了杀了自己孩子的仇敌上位？也请姐姐为我想一想，若不是情非得已，我何必走这一招？姐姐不能容忍的，妹妹我深受之苦，并不亚于姐姐，难道可以容忍吗？那你是为了什么？姐姐三思，为了安抚年羹尧，皇上迟早恢复年世兰的分位，最低便是华妃一位。若情势所迫，只怕封个贵妃也不是不可能的。纵使姐姐今日得太后欢心，来日还是无力阻挡。与其这样，宁可由我来说，宁可皇上因为我而给她加封时有更多的无奈和愧疚。这样的情绪越多，我的地位就越稳。纵使你说的这样清楚，可是我还是不明白，她今儿是华妃，明儿成了贵妃，岂非更加简单？纵使你步步算计，可是他未必步步走入你算计之中啊。是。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已变得工于算计，自私凉薄。我知道，我已不是善良单纯的人了。可是我这么做，的确是有不好马上说出口的道理。好了好了，你总有你的理由，我也有我的不明白。话不投机半句多，莫不是你见年羹尧势强，要以华妃去讨好他们？姐姐，华儿在你眼里就这般不堪吗？他并没有忘了他当日是怎么失去腹中孩子的。皇儿，我们自小就在一处，我知道自己才不如你，貌也逊色，便立意修德，博一个温婉贤良。你善武艺，我便着意情技，从来也不逊色于你。后来我们一起入了宫，你和我总是相互扶持，即便皇上已经不宠爱我了，我也不曾记恨你半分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如今我看着你，总觉得和你差得好多。你有温太医的爱慕，又有皇上的宠爱，你的父亲也在皇上跟前得脸，
你样样皆是得意的了，可是我却是什么都没有的。记得小的时候，和姐姐一起把折好的纸船放下水。嬷嬷说了，这船漂得远，便嫁得远；漂得近，便嫁得近。可姐姐说，咱们俩的船要放得一样远，以后便嫁去一处，最好是两兄弟，这样咱们就可以天天在一起了。可是现在咱们天天在一起，却不想生疏至此。姐姐，你是真要与我生分了吗？天下无不散的筵席，没有生分不生分这一说。